關於磨礪圖在水泥板上的施工指導視頻，按需要準備一定量的微郁磨礪圖材料，將色漿搖晃均勻，按建議比例加入色漿進行調色，充分攪拌均勻。如選擇的顏色較深，請換成磨礪圖中基板進行調色，加入10%左右十分伴侶，攪拌均勻使用，隨用隨掉。加入10分伴侶後，需要在3小時內用完，否則會固化結塊，無法使用。推薦保留一部分調色後且未掉10分伴侶的材料，後續如需修復時可使用。砂子打磨水泥板，磨去表面刺手火粒並除灰。首先施工一片集彩滲透底漆，使用前將材料搖晃均勻，倒入托盤中使用，無需加水。使用滾筒均勻滾塗一片底漆，反覆用滾筒揉搓，以確保滲透底漆徹底滲入牆面基層。等待乾燥，進入下一步驟，準備施工第一片磨礪圖。按照實際施工面積調配磨礪圖，要求3小時內用完。將調配好的材料倒入托盤中使用，使用羊毛滾筒蘸取材料，均勻滾塗一片，注意收乾滾筒人。乾燥24小時以上後，開始施工第二片磨礪圖。重新調配材料，將調配好的磨礪圖材料倒入托盤中使用，使用羊毛滾筒蘸取材料，均勻滾塗一片，注意收乾滾筒人。完成施工24小時後，可保護性使用，7天內不宜沾水，7天後可水洗。